大家好啊，今天咱们接着说这个《岳阳堂笔记》的小故事，说这个唐太宗的这个三藏圣教序这个碑塔这个文章里边这个称有这个风灾鬼难之语啊，这种就是有这种所谓风灾啊，这个鬼难啊这种地方啊，说好像就是这个季先生发配曾经到过这个吐鲁番这个地方啊，这个说这个地方啊，这个戈壁沙漠啊，戈壁这种地方全是这种碎石啊，还不是全是沙子啊，碎石这种啊荒僻的这种啊杀气之中啊，这个有这个人呢，如果是独行的人啊，往往呢听见有人叫他的名字啊，然后这个你要是一答应啊，你就会消失在这片地里，你就不知所去了啊。这个好像我知道的事儿是到这种深山老林啊，这种还有就这种特别荒的旷野啊。这种时候好像都是不能这个应这个有人叫名字不能应啊，有人叫你你先别说话啊，先看看周围是不是有人叫你啊，然后你才能说是啊，这个最好是别答应啊，真有朋友在边上叫你，那就是可以答应。如果是你看了半天都没有人，就仅听见有人叫你名字啊，或者说你在当时你不可能有人知道你名字的时候呢，你在这种地方啊，独自一个人的时候，发现有人叫你名字，也别应啊，就是这好像是入山啊，或者到这种荒僻之地啊。都应该遵守的一种规矩啊。有的时候在山里边别做这个伐过木的这树墩啊，就这个留在地下这个树桩子别做。然后这个看见奇怪的动物呢，别打啊，也别追啊，就当这个见怪不怪，奇怪自败，就别理他就完了啊。就是这都是规矩啊，这种一种忌讳吧啊，算是说这个吐鲁番这块啊这个荒原啊，你也是啊，有这个叫名的你也千万别应，要去应了就回不去了，就不知道被什么东西给带走了。说又有这个风穴啊，这个在这个南山啊，说这个说是这个风的这个来源的这么一种啊，就像山洞似的啊，说这风都是从这里边来的啊，这个说这个大小呢跟井差不多啊，这个有风呢不时从里边这个吹出来啊，这个说这风一吹出来这个一吹就能吹个十几里啊，几十里之外都能这个感受到这风啊。先呢能够听见这个波涛的声音啊，哇哇就跟那海水一样啊，这个然后这个等个是十几分钟20分钟啊，半个小时，这个风就来了啊。这个说这个风吹的这个路径啊，这个宽不过3、4里啊，然后那个你要能跑呢，你听见这风啊有这种波涛之声的时候，赶紧跑，趁着这个半个小时之内这种功夫，跑过这3、4里的这个风吹过的这个宽度，然后你就没事了。然后这个你要是避之不及呢，然后这个你要是车队啊，你就拿这个大绳子把这车都连起来啊，这个别让这风给吹跑了。但是呢，说这个你就连起来以后啊，说这个吹起来就，咱们也看见过那大风吹的这个横风，这种路上的横风吹的这个这种什么汽车，你现在的汽车都是跟飘飘荡荡的那种感觉啊，就轻若无物的似的。说古代这种马车呀，这种这种牛车呀，这种更得了啊！你就是拿绳拴起来也觉得啊，就跟拴一串这个树叶似的在那飘的，就好像这个大江大河里这个遇见风浪的这个小船一样啊！你很容易，如果不被拴上，就吹跑了，直接就找不着了。这个说你要是一辆车呀，这个那你就是你等着吧。然后说你就再重的货物一吹，也都跟树叶一样给吹走了啊，你就不知道去哪儿了。这吹的啊，这个说这风啊都是从南往北这么吹，然后这个等过几天呢。又有风从北向南再吹回来啊，这个好像这个人这个呼吸一样啊，这个一来一去的这种说这个季先生说，在这个乌鲁木齐啊，
说这个曾经接到过 P 展这个地方有这个文书啊，这个说这个有一个军校这个说这个于某一天这个人和这马走在路上就遇见这种横风了，让风吹到这个山北去了你说多大风这个找不着人了你说这太奇怪了这事儿说呢，又曾经呢说这个昌吉的这个通判说这个报告说这个某一天这个中午这个有一个人从天而降这个一问是哪儿的，说这个说是叫特纳格尔这个地方这个一个囚犯叫徐吉让风给吹到这边来了是吹到昌吉来了，然后这个。没多长时间的这个特纳格尔县这个县令呢，这个来写报告说这个徐吉说当天逃跑了，说这个算他这个逃跑的时候呢，说正是这个9点多钟9点多钟逃跑的，说这个中午12点的时候就飞了200多里地了就是这个这是几个小时10、11、12这个。2、3个小时之内吧，飞了200多里地这个说在这儿说在这个这个知道有这种大风的地儿也不为奇怪，说这风吹人不奇怪这个要是别的地儿关内这听都没听说过，肯定觉得肯定这是奇闻这种事儿。然后后来有人问这个被风给吹了200多里地的徐吉说这个你当时吹什么情况？说这个让风吹的时候就都晕了这个如痴如醉，如醉如梦这个身体这个转的像车轮这个等于是卷在风里面，像龙卷风给卷起来一样。然后这个眼睛也睁不开，说耳朵里听见这什么声都有，哎呀，这个这个跟雷鸣一样万古齐鸣这个。口鼻这个好像有东西给堵住了一样这个出不了气儿那肯定是风里有这个压力这个当时肯定是不太舒服，使了半天劲是才能喘一下气儿反正是够费劲的。说这个按照庄子称这个为大块义气说这个是这个其名为风这个然而呢，说这个气说这个哪儿说这个有这种风景这种风穴这哪有风哪有说有一个窝有一个地方产风说这个是偶尔说这个是这个气聚在这儿了，并不是说真的是风从这个井里从这个山洞里吹出来的这种只是偶尔从这儿发出来，是不知道从哪儿这个气体流动从哪儿产生的但是呢。就从这个洞穴里边出来这是偶然，很偶然说这个就好像这个火气这个热气偶然聚集在一起，就像这个这现在这个什么重庆这个四川这些地方这个热气聚集就成了这个巴蜀之地了有这种火井这个里边有热气冒出来的这种井。然后还有这个说水脉有时候偶尔聚于这个这个像这个什么昆仑山脉就这种地儿这个就成了这个什么大江大河的源头了这种水气聚集、火气聚集这种这个其实也是当时文人的一种推论吧有这种事儿。说这个何立安先生曾经说过一个事儿，说相传说明代有一个书生自己走在这个山林里边走着走着呢就听见这个有读书的声音，然后这个奇怪说这个荒野里哪来的读书声说这个赶紧看看吧，然后就找结果呢看见一个老头在这个荒坟那儿坐着。旁边有这个10几只小狐狸在这儿，然后这个都拿着书在这儿蹲着听老头给他讲课呢这个然后老头看见这个来了一个文人刚站起来迎接这个
这小狐狸们呢也都站起来了，跟小人似的啊，在那站着啊，挺逗啊。这个书生一想呢，说，哟，既然都是读书的，那这个肯定都是啊，这妖精也是啊，很文雅的妖精，也不至于祸害我啊。然后就是说这个给互相见礼，然后这个坐下坐而论道啊，问问说这人读的什么书啊？然后这个读书干什么使啊？这小狐狸读书干嘛呀？老头就说了，说这个我们都是修仙的人啊，这个修炼的人啊，这个说这个凡是狐狸修炼求仙啊，说有2种途径啊，说这个一种呢就是这个采人的精气，然后这个拜星拜斗啊，这个拜月亮啊，拜星斗啊，这个慢慢的就能够通灵，还能够变化这个。然后慢慢的修成正果啊，说是从妖啊直接修成仙啊，这么一个途径。但是呢，很容易呢堕入这种邪道啊，就是这个采人精气。你看这种祸害人家妇女啊，祸害人家这个小伙子、年轻人啊，这种这个狐仙幻化成男女啊，这个跟这个人啊这种媾和啊，然后这个采精气。这种往往就是害人性命的多啊，这种，然后说这个犯了天条啊，这个就最后被这个天神嘛，或者说人间这个道士吧给收了，被天神给缉拿了，被这个天雷劈死了啊，这种都有啊，这个犯了天条的都是这个就跟犯了法一样啊，都没什么好结果。说这个从这个妖直接修成仙的这种快啊，这种算是比较快的这种方法，但是呢有危险啊，这种你像这种犯了天条的就完了，就一下就万劫不复了。还有一种呢，说是先练这个自身这种形态，先变成人啊，先修成人，修成人以后呢，然后这个再讲这个跟道家一样讲这个内丹呀、修炼呀。再由人修成仙啊，先就是经历2步啊，直接由妖修成人，再由人修成仙啊，这么2步这个虽然也是经过这种吐纳呀、导引啊这种各种修炼吧打坐呀，不是说一朝一夕之功，这得积累很长时间啊，这个慢慢坚持的啊，这个跟人修炼一样啊，这个但是比人修炼还要多一步啊，这个就是慢。但是呢，最后能达到这个功德圆满呢，这个虽然说这个时间长一点，但是安全啊，这个稳当啊。说这个外形啊，说这个不能自己就是直接就变化啊，这个它是随心而变的，所以呢，就先得读圣贤之书啊，这明这个3纲5常之理。这个心啊，先化成人心，然后呢，就这形呢，自然就跟着化形为人了然后这个书生说：“那我看您读这什么书啊？”然后一看都是5经啊，这个什么《诗书礼义春秋》这些东西《论语》《孝经》《孟子》这是通常儒家读的这些书吧。但是呢，它这个古文经呢是有经文没有注解就。仅仅是经文而已，然后就问说这个您这都没注解，没解释，您这个怎么讲啊？说这个和现在他们那时候这个讲学这个用的教材不一样啊。这老头说我们读书是求这个明白道理就行，说这个圣贤的这些话呀也不难懂确实不难懂。就是我们这个传承的时候呢，就是老师跟徒弟就讲跟学生说这是怎么回事这个单字你要不明白，我给你讲一讲这个训诂之学这个知道个大概就行了，这个也不用说注的特别详细你自己能理解了就完了。这书生就觉得，这老头说的怎么跟我们这个正常的这种儒家教育不太一样这个
也没法再说什么了，就问点别的吧，说点别的吧。说这个问这老头说，哎，您这个高寿啊？这个老头跟他说我不记得了，这个我就记着啊，我这个上学啊，我开始读经，这个跟老师学习的时候啊，说这个人世间啊还没有这种印刷术还没有呢，没有印版的这书还都是抄的呢啊。然后这一听就是很久了，这个宋以前的事儿了。然后这个又问说说您看这个啊，你经历过这么多朝代啊，这个世间的事儿有没有什么大同小异的，或者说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这个老头说，都差不多，嗯，差不了太远啊。这个好像，但是呢，就是唐朝以前呀，这个只有这个儒生啊，这个北宋以后呢，说是老听见说哪儿出圣人了，这事儿挺奇怪的啊。这书生也不知道这到底怎么回事，得了，也聊不了了，那告别吧。啊，作了个揖啊，这个就告别了啊。然后呢，后来呢，在这个旅途当中呢，啊，又遇见这老头了，刚要跟他说话，然后这老头掉脸就跑了啊，这个没理他啊。这个季先生说呢，这个大概是何立安先生的这个预言啊，这个何先生曾经说过，说这个凭借这个讲经来求这个科甲功名啊，说这个就讲的特别细啊，这种说这个虽然把这个美剧都讲的特别的精妙啊，这种精美，然而呢，这个其实得不到这个原经的这个宗旨啊，这个就叫这个什么呀啊，讲的太细了，就是管中窥豹了，就只看见一点啊，这个都成了支离破碎的这种啊这种。但是呢，这总体的这个经义呢就不明了了啊。这个说这个用讲经来这个立门户之见啊，互相之间啊各种理论啊层出不穷，互相辩驳啊，这个把每种理论都发挥的特别详尽啊，这个经义呢，也就是也不明了了啊，都成了发挥个人意见了，把这事儿越说越远了。虽然说的越来越细，但是跟原来的经也没啥关系了。啊，这个然后又说这个，说这种凡是也就由狐仙说的这个由这个妖直接升仙的这种捷径啊，凡你走捷径或者说这种很奇巧很巧妙的这种方法啊，这个都是中间有这种不确定性不稳定性特别大，然后这个有危险啊，这种事儿啊，反正走捷径确实有危险啊，这叫什么？风险越大，这个收益越大嘛。但是你得承受这风险呀，万一这风险太大了，这抢银行直接给打死了，你说这玩意儿也就不值了。说这种步步为营啊，踏踏实实的做功夫的这种，说虽然是有时候小有差池吧，但是总不会到这种说这个原文叫折弓伤足啊这种重伤啊，不会出大事儿啊，就是说不会出什么大事儿啊，就有小患也不会有大事儿啊，这个跟这个说的修仙的这两种途径也是同一个意思啊，就说了这么这些道理吧。好，今天就说到这儿，谢谢大家。